杭州5岁男童确诊高烧到40度后，不断发出像狗叫的咳嗽声，而且喉咙嘶哑，哭不出声音。男童父母着急地拍下影片后，在网络求问到底该怎么办。有医师判断孩子是得了急性喉炎，必须马上去医院。急性喉炎是一种最凶险的儿童急症之一，通常是由于病毒感染引起急性的喉部、喉头炎症。近日，大陆官方坦承，境内早就侦测到世卫认证疫情至今传染力最强的 Omicron 亚变种 XBB.1.5。中疾控数据显示，2022年10月到12月间，境外移入病例中有4例感染 XBB.1.5，但到目前，大陆本土病例中发现的 XBB 全都是 XBB.1的进化，暂时没发现 XBB.1.5。从现在的这个报道和研究来看呢，并没有观察到感染了XBB 系列变异株的这个重症和死亡的比例呢增加，也就是它的致病力并没有发现呢明显增加。大陆专家提醒，虽然目前没证据显示 XBB.1.5 会提高重症和死亡比例，但导致2次确诊的比率还需要进一步观察。春运期间，火车站是客流量大、人员密集的地方。春运加上边境大解封后，河南官方宣布，当地确诊感染率已经接近90%。大陆卫健委医政司司长焦亚辉表示，春节前后不一定是感染的高峰，但有可能出现急诊和重症高峰。不过，从临床病例来看，肺炎比例大概只有8%。现在的肺炎绝大多数经过及时的治疗和干预，都是可以拉回来的。肺炎占比8%访问在微博掀起议论，有网友讽刺，该不会是轻症无症状占了99%？也有人质疑，连确诊统计都没上报了，很多人根本没去医院治疗，怎么算出8%这个数字 ？TVBS 新闻周乔成、李敏珍综合报道。掌握全球情势、国际新闻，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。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